电影王牌对王牌影评，当法律靠不住的时候，唯有靠自己来洗刷清白。影评二千字，第一部分。王牌对王牌的英文原名是 The Negotiator， 翻译过来就是谈判者，也就是这次刘德华监制、刘青云、吴镇宇主演的电影《谈判专家》的原版。香港这次的《谈判专家》是翻拍，好了，这个就不多说，关于香港版本会在下次影评来细说，这里要针对这部电影来说。这部电影两个多小时，1998年上映，在豆瓣上评分目前是 8.5 分。电影的故事主要是讲述丹尼是一位非常出色优秀的谈判专家，因为自己的拍档被人谋杀，警察内部的内鬼为了不让他查下去，不让他查到谁在贪污，所以栽赃陷害，说是他杀了自己拍档，并且脏水都泼到了他身上，法官也威胁说随时可以定罪，所以在法律没办法帮到自己的情况下，他开始用自己的方法去找出真正帮助自己洗刷冤屈这么一个精彩的故事。第二部分，王牌对王牌是美国根据真实故事改编的，影片从丹尼和拍档和一位要挟自己女儿的男人对峙谈判开始，也从谈判成功彰显丹尼的沉着冷静为影片后面丹尼被陷害的时候的冷静，当丹尼被逼迫认罪的时候，只有自己妻子相信他是无辜的，被陷害的时候，丹尼直接到警局去找陷害自己的警察，这个时候他才知道对方就是之前拍档说的内鬼之一，但自己没有证据，只能用自己的方法逼对方不打自招，所以就依靠自己挟持了一个办公室里的四名同事。故事从第30分钟后开始了，主题丹尼来到办公室，办公室有四个人，四个人中有一个是丹尼所怀疑的陷害自己并且就是内部贪污的坏警察，然后还有一个线人，警员、秘书，四个不同身份的人和丹尼关在了一个大约20平米的办公室内，而丹尼这样做的目的就是为了逼出真正的杀害内特的凶手，揪出贪污的坏警察，后来警员放走留下了自己的上司。影片从第30分钟开始，一直花了半个小时，让我们看到了丹尼的沉着冷静以及对细节的注意，因为自己是谈判专家也是警察，所以对于警察想要做的任何行动都了如指掌，虽然用了较长的时间去带观众进入丹尼布局，但却让观众看得很爽，完全被丹尼带入进去，希望丹尼能够成功，不希望警察抓到他。第三部分，从电影的第一个60分钟开始，丹尼要求的史宾恩和自己谈判。史宾恩出场看似是和丹尼闲聊，聊一些电影啊日常啊，实际上是了解丹尼的性格，并且在最短的时间内去搜集丹尼的资料。而丹尼找史宾恩谈判的目的就是希望通过史宾恩跟自己的谈判拖延时间，然后揪出幕后黑手。丹尼找史宾恩还有一个原因是他所认识的同事都不是他现在这个时候能信任的了，每一个人对于他而言都可能是坏警察，也都是陷害他的人，因为陌生人毫不相干的史宾恩才是他最能信任的人。当丹尼和史宾恩面对面谈判的时候，史宾恩反其道的谈判技巧让丹尼愿意跟眼前这个谈判专家谈判下去，因为史宾恩知道丹尼也是谈判专家，所以不能用常规的套路来和对方谈判，必须反其道行之。因此当史宾恩告诉丹尼，如果人质死了一个就不会再跟丹尼谈判，这就是拿捏，知道丹尼需要的是查出幕后主脑，那么必然要有人跟自己谈判，如果没人跟自己谈判，那么就不能找出后面的坏警察。影片从丹尼和史宾恩见面后的谈判，影片升华到最精彩的部分。这部电影虽然没有枪战场面，但是你不得不承认他的谈判技巧确实很吸引观众看下去，所以更精彩的剧情从第65分钟开始。当第一次史宾恩跟丹尼谈判的时候，丹尼发现了不对劲，警察强攻打伤了丹尼，狙击手准备瞄准后射击，就在这千钧一发的时候，在丹尼脑袋有一个红点的时候，丹尼的上司命令强攻的警察放下枪，但同时又有人要求狙击手开枪，而最后狙击手也没有开枪，大家都突然停止了进攻。如果这个时候进攻的话，大家都能成功的击毙丹尼，但大家都是好警察，他们也想知道谁是坏警察。而史宾恩对于突然的强攻也感到不爽，和局长等人抗议，最终史宾恩得到了临时的最高指挥官，而局长则作为监督。整个过程差一点失控，也差一点丹尼就被击毙，可就是史宾恩这个陌生人控制了这个局面，让丹尼活了下来。第二次谈判，史宾恩彻底拿到了主导权。一般人不敢挂断丹尼的电话，但是史宾恩以暴制暴的方法不是每个人都敢这样去用的，因为大家会担心后面的局面无法把控， DNA 是史宾恩很好的把控了。丹尼很明显找了一个可以降服自己的陌生人和自己谈判，这就是故事最精彩的部分，也是值得反复观看的这部分。因为第二次的谈判，丹尼放走了自己的上司，可以说史宾恩第二次谈判成功解救了一名人质。第三次谈判到后来局面失控后，真相逐渐浮出水面，丹尼对真相的不可思议，史宾恩帮他找出凶手等等，故事的精彩在于最后故事的反转。结尾的话，
香港目前翻拍了这部电影，今天起小规模在点映。现在电影上映的套路开始了点映模式。翻拍的谈判专家是由刘德华监制，刘青云饰演丹尼这个角色，吴镇宇饰演史宾恩这个角色。至于香港的反派会不会一样精彩，那就不得而知了。但是看预告片，基本上是一比一的还原这部电影的经典场景，故事内容稍微做了丢丢变动。这部电影上映至今26年，当年在欧美票房创下了4400多万美元票房成绩，是一部口碑电影佳作。在26年前，电影票房可以达到4400多万，也就是折合人民币的话超过了3亿，相当于现在30多亿票房，所以确实是一部经典之作。内地电影无法翻拍做不到的事情，还是要看东方好莱坞香港电影。这部电影也值得大家重复多次观看，因为当中的谈判技巧、人性弱点都是按心理学来拍摄的，也是值得去学习的一部电影。